这也就是为什么我自己走在这条道路上，我不厌其烦地跟很多的女性分享，女人是爱家的，女人是爱家的。基本上我们从我们的生理的状态来讲，女人之所以会有家这个 concept 是女人要的，因为女人要孩子，所以她会去找一个男性。是以往如果我们来讲生物学的话，以往女人看男人，原始一点哦，她看男人是看那个身体强壮，为什么？基因好，基因好可以给予我们孩子一个好的基因。现在已经不是那样，现在大家都认为钱比什么都重要，所以为什么女人要找有钱人家？是因为我们认为以为有了钱就可以给孩子比较稳定的一个家。男人跟女人不一样，男人通常是到年纪比较长了之后才会回到家里，男人跟女人不一样。女人的本能，女人的子宫，她就是在那边等待，她就是在那边孕育，她就是在那里就像一个家一样，那个子宫就是一个家，等待着那个孩子的出生，等待着给孩子那个滋养。男人以动物学来讲，男人他就是希望有越多女人有他的小孩他就越开心，这是生物上的。是后来因为文明的世界，我们希望一切可以稳定，所以发展成现在的一个家的一个形态。男人他就是想要出去打天下，他就是要出去冲，他就是精子就是这样，就是很多的竞争，他就精子只有跑第一那个才算存活，其他的通通没用啊。所以男人跟女人是很不一样，男人喜欢出去打拼，男人喜欢去玩游戏，男人喜欢去征服，女人喜欢家。所以当我自己有了这个认知之后，有了这份了解之后，我就更疼惜我身边的那个男人，因为我知道要他待在家里面是违反他的意愿，而是顺从着我。我们从生物的角度来看，所以我会很 appreciate， 我会很谢谢那个男人，那个男性愿意跟我一起来孕育这个家庭。所以当我们有了这样的了解，有了对男性跟女性的认识跟了解之后，我们就更心疼，我们就更希望能够孕育的那个家也是让那个男人可以回来休息的。女人是非常有力量。那刚才我讲的这些是从一个生物的角度来看，所以当我在谈到我说那是先前，好，所以刚才我们在谈的那个就是，当我开始接触心理学之后，当我开始更了解男人更了解女人之后，我疼惜男人，但是我觉得我之所以能够疼惜男人，是因为我跟我的父亲关系越来越好了。我再也不怨怼，我再也不会对他不告而别，对他不愿意接受我，对他没有养过我一天的这些事情有任何的埋怨。就像我在演讲当中说的，我的父亲就算一天都没有养过我，他已经把最重要的事情给做完了，也就是遇到我妈妈把我生下来。坦白说，
想要有孩子的是我吗？不是我吧？不是我吧？所以我觉得对于这些比较深层的这个部分能够理解之后，我也能够放下对男性过高的期待。那因为我放下过高的期待，反而让我跟我的先生，我现在的先生，我们的感情非常好。刚才还有一个，就是我刚刚讲到一半，我刚刚岔开了。在婚姻当中的请举手，现在你处在婚姻里，还没有请举手。OK， 好，谢谢。有这么一个说法，那当然，不同的人对于这样的说法会有不同的反应，但是这句话我觉得对我的影响非常的大。也就是说，曾经有一位大师说过，他说好的亲密关系，良好的亲密关系其实就像母子关系。我完全听得懂，我那个听得懂是我对我的先生的疼惜的那颗心，就像一个妈妈疼惜自己的孩子。我们经常会以为一个家庭对女人来说很容易想到说，如果问女人来讲，老公比较重要还是孩子比较重要？没有带老公的人呢，我看到你的嘴型了，你就说孩子重要。那这个是女性很容易会有的一个态度。所以因为大多数的女性有这样的想法的时候，我就更心疼男人了。当我们女性都觉得孩子比较重要的时候，那你身边的那个男人怎么办？谁疼？啊，当然就外面的女人。即便用钱去买，即便那个男人知道这个是一个愚昧的行为，但是他别无他法。我经常说，孩子，当女人生下孩子，当我们在养育孩子，我们很大的那个部分，希望被需要的那个部分，已经被孩子满足了。孩子一看我们，我们就觉得他好爱我们。然后爸爸又出去工作，那太太们又开始把我们的注意力放在孩子身上，那个老公回来很有人爱。那因为妈妈尽心尽力的在带孩子，然后很容易我们就会又嫌老公，觉得他做得不够好。所以我心疼男人是有道理的。如果我们真的可以觉醒，之所以有家，一个家之所以会成型，是因为有那一男一女的亲密关系。所以不管你的孩子，你有没有生小孩，我觉得我奉劝各位，如果你在亲密关系，不要把你的眼睛移开。我必须要承认，我在我的第一个婚姻里面，我视孩子为第一优先，于是心想事成，就真的结果就变成那样。我把孩子看作是我生命当中最重要的。为什么？因为我妈妈就是这样。我妈妈觉得孩子比老公重要，因此她就变成单亲妈妈。我当初也认为孩子比老公重要，结果我付上跟我母亲一样的命运。我现在的先生就不一样。我有一天问我先生说，你觉得妈妈最爱谁？就是我的婆婆最爱谁？他以为我是在问他们家四个孩子。
先生他们家四个兄弟姐妹，他说都差不多。我再问他，我说你再想想看，妈妈最爱谁？他也是说差不多。那我就提醒了他，我说其实妈妈最爱的是爸爸。他说哦，对，因为我婆婆真的就是很爱我、很爱我公公的一个女性。当然，她也扮演好了那个做母亲的角色，但是她最爱的就是我公公。因此，我先生，我就可以理解为什么刚开始我跟我先生交往的时候，他会跟我的孩子假吵啊，会争说，但是他不是很直接，他会觉得说我对孩子给他太多的关注，给孩子太多的关注，因为那个在他的系统里面是摆错了的，因为我的婆婆最爱的是她先生，所以我先生也期待我最爱的要是她，所以我必须要去调整我自己，因为我先生的期待是对的，是对的。这对很多的女人来讲是有点难下咽，但是如果你真的吞不下去，想想看，那个认为孩子比较重要的那个概念是从哪里来的？很有可能，就是因为我们的妈妈也是如此。所以有很多的思维是我们可以重新去检视。如果我们的夫妻感情不好，孩子是不会放心的，他可能可以妥协，啊，你们呢？吵成这样，离婚算了。那个也是他心不甘情不愿的另外一种选择。孩子当然希望爸爸妈妈你们两个感情很好，你们两个就彼此照顾，啊，我要去追求我自己的幸福。孩子当然是如此。孩子当然希望父母亲开开心心的，然后他才能够放心的去追求他想要的。所以这对我自己在走这20多年心理学的这个领域，在这里面待了一段时间之后，我就有了很大的一个反省。然后因为我现在跟我的先生感情很好，我的孩子每天笑眯眯的，他们就每天去做他们自己想做的事情，他想去多远他就去多远，那接下来要念大学，要到美国去，他好乐，他很乐，因为我们让他放心，所以他可以去追求他自己的梦想。这边有一个提问是想请问赖老师，为什么会想要攻读国际关系的博士呢？